这条砍高犬身价倍增，因为它曾在夜里独自手撕了一匹野狼。据博主介绍，这是一条拥有纯种血统的砍高犬。这条犬的体重已达到70公斤，且因其尚年轻，体重甚至有望超过80公斤。这条砍高犬丝毫不逊色于我们之前视频中介绍过的其他巨型砍高犬，能够长得如此强壮，单独对抗一匹野狼也就不足为奇了。介绍完狗子，再说说它是如何擒获野狼的。去年6月的夏季，博主在山上放牧，羊群在自由地啃食青草，饮着高山雪水融化形成的溪流。然而，在这一带经常有狼出没，因此博主时常将目光投向对面山坡，担心狼会从山上跑下来，渡过溪流偷袭他的羊群。6月正值盛夏，山中树木繁茂，遮天蔽日，这样的环境非常适合狼群前行袭击。当博主将视线移向对面山顶时，突然在一处突兀的岩石上发现一匹狼伫立着，虎视眈眈地盯着谷底吃草的羊群。这匹狼似乎并未意识到自己已经被博主发现，它只是静静站在山顶，盯着山脚下的羊群，流露出贪婪的目光，似乎在等待黑夜的降临。博主见状，立刻将羊群赶到远离狼的位置，但因为距离较远，牧羊犬并未察觉到狼的存在。狼已经盯上羊群，对博主来说是一个极度危险的信号，特别是在夜晚，博主需要整夜守护在羊群旁。夜幕降临，正如博主预料，狼果然借着夜色出现。牧羊犬立即警觉起来，朝着黑暗中狂奔。另外3条犬也毫不犹豫地向狼的踪迹追去，其中一条正是视频开头的砍高犬。3条砍高犬嗅着狼的气味追击，博主随即跟上支援。半小时后，博主找到了它们，并用手机拍下了这一幕。狂暴的砍高犬在一片空地上将狼擒获，狼似乎刚被砍高犬扑倒，还在拼命挣扎，但因体型差距过大，它被140斤重的砍高犬死死压在地上。而且因为砍高犬脖子上佩戴了防狼项圈的原因，狼想攻击狗的脖子没有成功的同时还被刺伤，反而是狗在博主一行人赶到后，它的攻击越发激烈，它咬住狼的喉咙，不停晃动头部，最终等待狼的结局无疑是被狗撕裂器官，饮恨西北。在游牧过程中，狼袭事件时有发生，但狗狼激战时，博主和同伴的支援就显得尤为重要。牧羊犬开始行动，正在山上放牧的牧羊人忽然注意到自己那4条砍高牧羊犬变得异常活跃，他们迅速朝对面山坡跑去。据博主所述，最近几天村子附近的树林里频繁有狼出没。通过夜间的热成像摄像机，博主已多次捕捉到狼在村子周边活动的画面。此外，狗群一旦离开村庄，就会显得异常安静，紧盯着树林的动静。就在博主说话的间隙，他的一条牧羊犬快速朝对面树林移动，随即爆发出打斗声，狗的惨叫声传来。博主急忙赶过去查看情况，但等他到达时，牧羊犬已经不见踪影。根据地上留下的痕迹、方才的叫声以及牧羊犬移动的方向，博主判断这只牧羊犬可能正在追捕一匹狼。凭借对地形的了解，博主推测牧羊犬应该是顺着他手指的方向追踪而去，这让博主不禁有些担忧。毕竟刚才的惨叫声是从牧羊犬的嘴里发出的。为支援追踪狼的牧羊犬，博主决定赶着羊群，同时带着剩下的4条牧羊犬朝狗消失的山坡前进。毕竟如果把羊群留在原地，在没有牧羊人和狗群守护的情况下，羊群很可能会遭遇其他狼的袭击。羊群移动较慢，博主在将羊群驱赶到半山腰的土路时，早已失去了追狼牧羊犬的具体方向。他只能尝试用口哨呼唤，希望牧羊犬能听到后返回。到了下午，博主忽然在山顶的位置观察到有2条砍高犬正在迅速朝对面山上奔去，显然他们是听到了什么动静。博主急忙大声呼唤以声援他们，但2条牧羊犬很快便消失在对面山上的松树林中。博主在空地等待了一阵后，隐约听到从对面树林传来激烈的狂吠声。由于距离较远，博主决定不去支援。天色接近傍晚，博主准备带着羊群下山。
如果牧羊犬未能抓住狼，按照惯例，它们不久后便会原路返回。下到山脚下时，博主看见2条追狼的牧羊犬从山上下来，但早上最先追狼的牧羊犬依旧没有出现。博主原以为他们会一同返回。又过了许久，早上独自追狼的牧羊犬终于下山。博主注意到它的脖子上有一些血迹，显然在追逐过程中遭到了狼的攻击。不过，由于佩戴了防狼项圈，牧羊犬没有受到重创，只是神情略显低落，似乎在埋怨没有得到博主和其他狗的支援。在狼群出没的地区，牧羊犬的能力备受考验。2条成年坎高犬佩戴着防狼项圈，它们是牧羊犬中的主力战斗犬。在发现狼的踪迹后，它们会率先迎敌。而另外2条坎高犬刚成年，没有佩戴防狼项圈，战斗经验也尚浅。博主带上它们，可能是希望通过战斗犬的引导，帮助它们迅速成长为优秀的牧羊犬。山上地形复杂，茂密的乔木与灌木为狼群提供了天然掩体，使它们能够悄然靠近羊群并发动突袭。这种环境极大考验了牧羊犬是否具备提前发现并驱赶狼的能力。视频中已经有狼群于清晨袭击了一只羊，但狼群还没有来得及分食就被博主发现。博主决定将这只羊挂在树上，下午返回时再带走。山上的牧羊人时刻面临着狼的威胁，尽管博主可能带了猎枪，但更多情况下，保护羊群的重任仍然会落在牧羊犬身上。狼群四处游荡，他们会等牧羊犬稍有松懈，或是有羊脱离群体时，从林中窜出，将羊拖走。仅凭双腿，博主几乎无法确保羊群的安全，唯一依靠的就是牧羊犬的勇猛和机智。视频中，一条名叫残酷的坎高犬静卧地上休息，显得有些疲惫，可能因为它年纪较大，但它仍不时四下张望，密切留意周围可能出现的危险。在博主将镜头对准残酷时，外围警戒的另一条坎高犬好像突然嗅到了什么，开始向高地移动。它们迅速占据有利地形，以便从高处观察情况。博主推测这很可能是有狼接近了，但幸而被牧羊犬提前发现。牧羊犬的预警声让它的同伴们提高了警惕，他们抬起头巡视四周，仔细分辨树林中可能传出的声音。虽然距离较远，但狗子们并未盲目追击，以免将自己置于险境，也不至于让羊群暴露在危险之中。坎高犬严守职责，迅速占据山脊的有利地形，随时准备应对突发情况。画面中，一条牧羊犬警惕地望向山脊的一侧，似乎发现了什么。博主决定来到对面山坡，从另一侧观察情况，以便尝试拍下狼的身影。博主推测，刚才有狼在山上窥视山脚下吃草的羊群，但被牧羊犬先行发现。虽未能在对面山坡捕捉到狼的身影，但博主听见树林中有犬吠声，说明已经有牧羊犬前往查看狼的动向，并可能进一步驱离狼群。坎高犬在土耳其之所以被誉为顶尖的牧羊犬，不仅因其体型健壮，还因其极高的警觉与智慧。前去驱赶狼的坎高犬并未在树林中滞留太久，很快返回并继续占据山顶高地，以防止其他狼从不同方向靠近空地上的羊群。狼群在察觉到难以在这些占据有利地形的坎高犬眼皮底下得手，因此选择了撤退。而博主的坎高犬也得以稍作休息，不过它们仍保持警惕，不时朝树林的方向张望。已近黄昏，博主决定带领羊群下山，以防再有羊只走失。而且夜晚是狼群的主场，尽管牧羊犬在机警，也难以避免意外发生。不过博主注意到有一条坎高犬受伤了，他推测应该是在下午驱赶偷袭的狼时，这条狗与狼发生了小规模的冲突。狼最终撤退，牧羊犬也没有贸然追击，而是迅速返回保护山脚下的羊群。牧羊犬的这种行为让博主感到很是欣慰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喜欢此类视频的朋友，记得帮忙点赞、订阅并分享我的频道，在此深表感谢。我是探长，下期视频我们不见不散。